我天气搞就，你看没？我看掉小皮，看你知道没先？没先呐，我看了没先，看了，我可以讲些搞鬼嘛，我看戏。你吃饱没？我吃饱了，他妈姑姑把路背我接呢。你吃饱没？我吃饱了，别人家就吵不了我，我的小人家吵。 我讲了，我吃饱了嘛。两万钱了。没。我讲你啊。你有两万钱？吃饱了，聊天啊，刚刚亏不来。 你从什么？我吃个味噌呀，我味噌很香，就爱味噌来。哦，这是 BM Country Club 的一品沉香的芥菜助手了。啊，吃饱没？我吃饱了。吃饱了，那个朋友了，我们揣过一桶过来。 你知影，你古早你搞煮一个，该食够咸的，你挂一汤，OK。OK，好食。好食。OK。你吃饱了。